我们俩是在打工的时候认识的，到现在已经结婚六年了，我们一直也没有孩子。结婚前后，老公对我的态度变化很大，现在他对我是各种嫌弃，我对他很失望。他跟我的关系相处不好也就算了，他跟我妈妈也有很多不可调和的矛盾。我觉得在家里特别委屈，所有人都无视我的存在，我在家里就像一个外人，我不知道该怎样生活下去。有请这对夫妻，有请。小王33岁，来自哈尔滨，自由职业，有请王先生，有请。小刘28岁，来自哈尔滨，自由职业，有请小刘，有请。欢迎两位哈，结婚几年了？6年了。今天来是为什么呢？因为我感觉他在婚前和婚后对我大不一样，而且处理婆媳关系他也不知道怎么处理。来说说吧，怎么不一样？我们当初结婚的时候只是登记结婚，并没有办理婚宴，也没有婚房，彩礼也没有。当时呢，我妈妈就怕我日子过得比较苦，所以说给我拿了20000块钱礼金，让我们日子过得更好一些。但是她却没有经过我的同意，把我妈送来的20000块钱礼金全部给她妈，让她妈来替补家用。我就觉得我挺委屈的。你这有什么委屈的？那你妈拿了20000块钱礼金，家里日常开销，柴米油盐什么的，不都需要开销吗？那你不在这个家生活吗？我问一句，不是这个家的人吗？你们结婚之后是跟婆婆住在一起是吗？对，当时的时候是结婚之前，我过问过她，因为我觉得不想跟婆婆什么的在一起住。她说不会跟她妈在一起住，但是在登完记以后，她妈的态度就变了，说为了节省开支，我们还是在一起住房吧。这件事他也没跟我商量，是他和他妈商量了好了以后是来通知我。对，因为他不这个事情，你不感觉你应该跟我商量一下吗？我没有必要去跟你商量，因为我妈妈年纪高了，我不可能把她扔在外面自己去租房子住。她跟咱们在一块住，你知道也给咱俩减少负担，这一年租下来的房子租金也是不少钱呢，咱俩需要承担的，难道这点你都不理解吗？我是可以理解，但是最起码我是你的老婆吧，你应该尊重我一下，应该跟我说一下。我不是说我不孝顺父母，但是你知道吗，和老人生活在一起，有很多事情和想法都是不能统一的。你有想过我的想法吗？有什么不能统一的？老人上了年纪了，那我得照顾啊。那你当小的你就让一让他，不就过去了吗？还有就是有一次他和朋友出去吃饭喝酒，到晚上也没给我打电话，我就挺担心他的，我就寻思我给他打一个电话吧。刚开始给他打电话给我挂了，后来再打就是无人接听，最后人家就直接关机了，到第二天早上人家才回来。回来我就问他，我说你昨天晚上到底干啥去了？我给你打电话你不接，你还关机，你能不能跟我说一下你现在是安全的？你知不知道我在家很担心你？他就用各种理由来敷衍我。我不是敷衍你，那我一个大老爷们儿出去吃点饭，和朋友喝点酒聊聊天，然后你一次一次的打电话，你不觉得很烦吗？连点私人空间都不给我。我不是不给你私人空间，你可以和朋友出去吃饭喝酒，我不会阻拦你这些事情，我都已经看到你的通话记录了，你妈都给你打电话了，你这个电话你接的特别及时，为什么我的电话你就不接呢？因为我妈妈上了年纪了，她给我打电话，我就是多忙，在外面有什么事儿，我都要放下，都会接她的电话，毕竟我怕她担心嘛，她年纪已经高了。那您在外面有什么重大的事儿，老婆打电话不接呢？没有，我就是和我这个工友出去吃饭聚个餐，然后、就是、那怎么聚餐聚一宿呢？这是个什么餐呢？后来喝多了。就没回去。行吧，那这事儿最后怎么处理的？他还是第二天早上才回来的。回来以后我因为这个事儿也跟他大吵了一架，让我婆婆挺着了。我婆婆出来了以后对我各种指责，甚至还对我动手，他就在旁边看着，他也不说话。我不是
不说话，你说老人动手，那咱们当小的就迁就一下就过去了呗。你让我怎么办？那老人动手打你，你就躲一躲，或者是你就走就完了嘛，或者进房间里不就可以了吗？你这句话说的，你太对我太不负责任了。虽然她是你妈，但是你知不知道我是你老婆？我需要一个男人来守护我，你知不知道？不是，您这也别做梦了啊！他还守你呢，他不坑死你就算了，还守你，他把你当个事儿了吗？您往下说吧，还有啥委屈？还有就是因为我本身身材的原因嘛，不是很好找工作，就只能干一些力气活，所以就是晚上下班回来的时候就特别累，就想吃一顿可口的饭菜。有一次家里有排骨嘛，我想吃顿排骨，我就跟他妈说，我说妈，咱晚上把那个冰箱的排骨炖了吧。然后我婆婆就说，你看你都多胖了，你还想吃肉，你快饿着点吧，你赶紧减减肥吧。这个时候正好赶上他在家，然后他说，妈，我也想吃排骨。然后他妈说，儿子，你想吃排骨了，想吃排骨妈给你炖，你是想往里加点土豆还是想加点粉条？这句话说的就感觉我心里太不舒服了，我感觉他们家人都特别歧视我。那你说他，你不知道他就是让我去做一些我不喜欢去做的事。比如呢？比如说他叫我去超市给他买那个卫生巾，你说那满超市的让货架子都是什么品牌的什么样子的都有，叫我怎么买？再说了，如果说碰到一个男的收银员还好一点，如果是个女的，你说小姑娘叫我怎么跟人家去解释？我一个大老爷们儿，不是你买出来要解释什么呀？你还好意思说这个？我怕你尴尬，我给你写在纸条上，告诉你买什么样子的，包装袋都给你了，你只不过是到那儿去挑，到前面结个账就可以了，也不需要你跟人家说话呀。我一个大老爷们儿去给你们逛超市去买卫生巾去。你觉得我很丢人吗？你们俩结婚6年有孩子吗？没有。是没打算要还是怎么？就是他们家他妈妈挺想让我们生个孩子的，但是我们俩现在条件真的不适合养孩子。他也跟我说过，因为这个事儿我们也吵过，我说毕竟咱们现在没有积蓄，奶粉钱尿不湿钱这都是钱，我们根本没有这么多积蓄去养一个孩子。那我都30多岁了，一直想要咱俩是要孩子，你呢？你看看你自己，你也不知道减减肥，怎么要孩子，怎么生？你是现在嫌弃我胖是吗？当初咱俩在一起的时候，我那个时候体重还不到140斤。你成年你说你喜欢我，带我出去胡吃海喝，带我出去吃火锅、吃烤肉、吃汉堡。后来我感觉自己发胖了，我说我不能再这样了。我说如果是再这样的话，我会成为一个大胖子的，你就到那个时候你不要我了怎么办？你当时你怎么跟我说的？你说那个都无所谓，你不是也经常看电视吗？电视上还有300多斤的大胖子呢，有什么的？我不在乎你的身材，我只在乎你的本人。那我带你去吃东西，那个时候不是为了你饿着吗？那你一直越来越胖越来越胖，你自己不找找你自己的原因吗？你都减减肥啊。你看你懒了，家里那衣服脱下来就往那一放，也不知道洗，家务也不做，那你出去跑跑步减减肥不行吗？我每天都起早贪黑的走，我实在是来不及去叠那个衣服，我晚上的回来的时候我不是也直接就扔进洗衣机去洗了吗？再说咱家的洗衣机全部都是全自动的，你妈在家也没什么事儿，就扔进洗衣机直接就洗了呗。她年纪那么大，成天围着咱俩转给咱俩洗衣服。是年纪大了，我不奢求你妈为我们做多少事多，最起码为我们做一个可口的饭菜，为我们收拾一下家务，难道这我也要求多了吗？那我不在家，我妈不做饭，你还不吃了？你可别说吃饭了，你在家的时候我才能吃上一顿晚饭，你不在家吃饭，你妈干脆就不做晚饭了。你妈直接就告诉我，我早上中午都吃饱了，晚上我不想吃了，我不饿了，我还得自己去做饭。有的时候我累得实在是不行了，我就点点外卖吃。
你妈说什么？说我乱花钱，不知道勤俭持家。啊，你出去了，又跟朋友胡吃海喝，花多少钱你妈从来不说你，就因为我点个外卖，你妈给我一顿说，我回来根本给你抱委屈。你有一点同情我吗？你有向着过我吗？我不是说不向着你，那我出去吃饭都是为了应酬，为了赚钱嘛。那我妈晚上不做饭，你就自己做呗，冰箱什么都有，你也不是不知道在哪儿。再说老人不喜欢你花钱，你总点外卖，外卖多不卫生，哪有自己家做的干净，你要吃坏了肚子怎么办？咱俩吵架，你妈不管是对错每次都说我，这是当一个婆婆吗？你最起码有什么事你可以跟你自己的儿子说，让你的儿子去来跟你自己的媳妇说，而你妈呢直接就跟我说。你难道你不知道你是我跟你妈之间的一个桥梁吗？我跟你妈的关系好与坏，你是重点，你知道吗？我怎么当重点？我当儿子怎么当重点？你行了，你也不用说那些没有用。那个时候咱俩手上没有钱的时候，我让你去你妈那借钱，你怎么不去呢？这个你怎么不说呢？你还好意思说？我家的两万文言彩礼都给你了，那个礼金是我妈给我过日子的，你都偷摸拿给去给你妈了，你都没告诉我。后来咱俩是手上没有钱了，你为什么让我去我母亲去那里去借呀？我那你怎么不在你妈那借呢？我妈那钱不能动啊，她那还得留着养老呢，她那怎么能动啊？你妈养老，我妈不需要养老吗？那你妈有文化，你妈年轻还可以出去找工作吗？那我妈岁数大了，她又是农民，她又没有文化，她怎么出去找工作？我真的已经听不下去了啊！实际上面在要不要孩子这个问题上，男方是想要的，对吧？对，我一句话问出了这么多的事儿。女方不想要孩子是真的觉得说我们夫妻俩的生活很困难，不像我想象的那么好，我不愿意要孩子，还是有其他的原因？其实也有点其他的原因。什么原因？原因就是我觉得我们两个感情要了孩子也走不到头。哎呀，你终于清醒了，太好了姑娘。那你是一直在骗我，一直不想要孩子是吗？你不能给我一个安全感。我为什么不能给你一个安全感？他也比较大手大脚，就是每两三个月他就要换一次手表，他就说不喜欢了，就是带着腻歪了，然后还会就是每个月都要买好几件衣服，还要买一些类似于什么手链啊，一些小钥匙扣啊，这些零碎八碎的东西，然后就放在那儿一直放着，现在家里还有没穿过的衣服。一个女人买衣服也就算了，你说你一个大男人，你买那么多东西放在家里你干嘛呢？不是，那我一个大老爷们儿出门穿的吊儿郎当的出去吗？我买衣服，自己喜欢的衣服也不行吗？再说那钥匙扣还有手表什么的，那都是也没有多少钱，和你在一起就不能买自己喜欢的东西？行，那我这个事儿我先不跟你说好吧。主持人，就是还有就是说我家有一条狗，然后他就每天带着我家狗出去遛弯儿。我家旁边有个邻居，他家也有条狗，有好几次我都看着他们走得特别亲密，还手拉手。我问过他好几次，我说是什么原因？是狗狗手拉手，还是遛狗的人儿手拉手？遛狗的人。那男主人跟他手拉手？女的。不是像你想象的那样，我和他只是个狗友关系，然后狗友，对，是狗友，参加一些狗狗的俱乐部活动，然后需要排练一下，就是经常在一起沟通一下，这有什么的？那手机回去你不也从底到上翻了个遍吗？你翻出来什么了？是你们是排练，排练他给你买好吃的，给你买水喝，还给你买烟虫，你们是一次两次吗？你还说你们去参加什么宠物狗俱乐部，一去就好几天不回来，手机打不通，联系不到你，问过你多少次，你给我一个正面的解释吗？你俩是有正当的关系吗？你是去遛狗去了吗？我看你俩是不是遛人去了？你就直接说你们两个就是约会去了。约什么会？约会？那出去去参加，手机不能带，
然后就放在、那个、什么活动手机不能带，来来来，什么活动什么活动，狗狗比赛嘛，狗狗比赛为什么不能带手机，怕干扰嘛，所有的参赛都不让带社区安排的，社区还安排过夜呢，一去去好几天，我们一共去了几对，然后就说手机不能带，去了几对手机还不能带，那我就问你有没有跟那位狗友拉手吗、哎、有啊，有有，那你觉得一个已婚男人跟一个女人拉手正常吗？排练嘛，然后他和他前男友还出去吃饭聊天，正好被我撞见了，我都什么没说，那你还挑我？我们只是现在只是一个正常朋友关系，我不跟你说那是怕你多想，你也看到了，我们没有什么说像你们还手拉手什么的，现在只想当一个普通朋友而已，没有别的，就是吃吃饭聊聊天而已。他还说我经常翻他手机，你好意思说吗？微信里面通讯录那么多人，聊天记录就我一个，你让我翻谁去？那我不是配聊天记录都让你删了，我不是怕你有想法、啊、我说我要看，你看吧，可大方了，给你，你看吧，啊，拿过来聊天记录框里边就我一个，我看咱俩聊天记录，我看我跟你聊的啥。他我是怕你有想法也上，不是必要的麻烦吗？不是，你到底这聊天记录有什么呀？没什么。那不怎么怕人有想法呢？你聊了些什么呀？也没聊什么，就是正常几点出去这些之类的。几点出去有啥好聊的呀？就是那就没必要删呀，这日子还要过吗？不想过了。有想法好哈、啊，关键要行动啊，人不能太懒了。胖很正常，但是一个人在心理上懒了可就可怕了。他一个懒，他一个也不减肥，自己也不注意。不是，你别说他了，你跟你的狗友好好这个遛狗去吧，其他的我也不说了啊。事儿就摆在这儿了，老师们可能听得也比较清楚了啊，电视机前很多观众朋友听得可能比我们还清楚呢。咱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国宏兄，你看一个女性没有婚礼没有婚房愿意走进婚姻，这说明你当时是对这个男人有爱情的期待和爱情的认同，但是对一个女性来说，一个男人的甜言蜜语有时候他和房子一样重要。你不是不会说甜言蜜语，你在婚前海誓山盟什么话都会说，为什么结了婚以后这样的甜言蜜语就没了呢？她渴望的就是丈夫能哄一哄她，你为什么就做不到了呢？你刚才说到婆媳关系要尊重老人，对，但是你在尊重老人的这个问题上明显是双标的。你把他母亲的2万块钱给你母亲，我用三个字不地道，让老婆去和你的岳母借钱，你像个丈夫像个男人吗？所以我想这样的婚姻再存续下去可能带给你的是更多的痛苦。有时候我说女性说讨厌那是爱，男性说讨厌那是真讨厌，他时时刻刻都在透出他这样的一个心态，做妻子的该怎么做你应该明白吧。谢谢伯宏兄。严老师，我都不想说男生什么，不惜的说你，我想说你啊，女生你怎么了？你是明明知道他满嘴谎言还在那儿急赤白脸的说，哎呀你怎么怎么着这样啊，你还有必要跟他掰扯吗？跟一个女性拉着手出门几天手机关机联系不到，你还那儿掰扯什么呢？懒得减肥也懒得用脑子了吗？你现在的大脑和你的身体一样丝毫不加控制，这叫自甘堕落。这么一个男人还在讲，哎呀你为什么关机，你为什么联系不到，你为什么只向着你妈妈不保护我，我就想要你对我的守护，你跟他说有意义吗？
你自己的自我意识去哪里了？你不会思考吗？六年的婚姻你还看不清楚，你就在装睡，你知道吗？人家说对你一个词儿，懒。不仅是懒得收拾家，懒得思考，懒得成长，懒得改变。我特别希望今天你能醒过来。装什么睡啊？装一辈子吗？动不动说哎呀我是你老婆你应该怎么样，老婆是个铁饭碗啊，你只要称为他老婆他就会对你好吗？都欺负你欺负成这样了，还指望他跟你过呢，气死我了。谢谢杨老师。谢谢山道老师。小王，你怎么有勇气走上我们爱情保卫战的舞台的？关键是你最让人可恨的地方在于你对自己的言行举止和所作所为不以为耻反以为荣，标榜大老爷们儿，你干的所有的事是大老爷们儿应该干的事吗？大老爷们儿怎么着就高人一等吗？没文化怎么了？没文化成为你的盾牌了？没文化就可以伸手找别人要钱吗？什么叫你妈没文化有钱养老，我妈没文化没钱养老？还有什么没必要经常挂在嘴上，我没必要跟你商量，我没必要跟你说。怎么叫没必要？他是空气吗？小刘，我告诉你，他是眼里只有需求没有爱，这一点你要明白。他不爱你，对你根本没有任何的感情，因为娶你不用花任何的成本，娶到手还完全听他的，任他摆布。你对自己没有要求，没有骨气，没有志气，这是最让人生气的地方。当你不自爱、不自尊、不把自己当回事的时候，任何人都会以这样的方式来对待你。愚孝的男人不能嫁。我不知道你当初为什么就铁了心要嫁给他，在结婚之前有没有去考虑过，有没有去过他们家看一看他和他妈妈生活的状况？就这么稀里糊涂倒贴着钱把自己嫁给这样的一个男人，现在说自己的种种委屈。因为你太好欺负了，因为你没有骨气，因为你对他太好了，你没有底线，你犯了所有男人不会珍视这几种女人的错误，所以你的日子就过成了现在这样。六年，你的青春，你所有的时光，全部都消耗在了这一场根本不能称之为婚姻的婚姻上。我觉得如果你不及时止损，不及时从这个泥潭当中走出来的话，你的一辈子就此毁了。谢谢。谢谢沙娜老师。徐总，您两个都别想在一起，因为你们压根就没有在一起，或者说你是没有能力和他在一起，你是根本就不想和他在一起，你们不是一家人。看看你们俩过的日子哈，这边啊遛狗，然后换手表，买各种不必要的这种饰品啊，然后呢外头喝酒是夜不归宿啊，这是一种生活啊。再看看你，想吃口肉吃不着，被婆婆打，自己钱还没了，拜托，你们是一家人吗？两个截然不同的情况发生在一个屋檐之下，谁有问题？谁都有问题。女生啊，就这么着还不走，怕什么？怕找不着更好的？还有更坏的吗？抑制住你往外走出那一步的是什么？就是你的懒。你的懒不仅是在行动身体方面，还在意识方面。曾经的感情那算什么？那是感情吗？那可能只是得到你的一种方式而已。为什么呢？就是因为说你想听的，结果呢实际上不兑现，你也这么忍了。这就是你，这就是他为什么敢这么对你的最根本的原因，因为他笃定你离不开的。你爱你的母亲吗？对，你肯定是爱，对不对？找这么一个媳妇儿，你母亲满意吗？你想跟她离婚吗？你告诉我。不行。你想，可你不敢哦，你怕自己孤独终老，你怕没有一个人能伺候你的妈妈，因为你伺候不了的，你得找一个，找一个什么傻女人才能看得上你啊？你是不敢，你多想跟她离呀，可你离不开她，对吗？但是我告诉你了，
今天他就会离开你。你傻了吧？你早该傻了，自己自作自受。就这样，谢谢曲总啊。其实你们俩还真是一路人。我仔细想了想，在懒惰和没有廉耻这个问题上，你们俩是一样的。口口声声的说孝顺老人，你孝顺老人吗？你听你妈的话吗？你妈让你小时候好好学习，你好好学了吗？你真听你妈的话，母亲要养老，你为什么不是把更多的时间放在努力工作，而放在招猫逗狗和狗友相会上呢？你不是孝顺吗？我请问一下，这能叫孝顺吗？不就拿你妈当着挡箭牌吗？你妈不就宠溺你吗？就满足于我人生就这样了，媳妇儿我娶了吧，我跟别人一样了，你别管我是骗来还是什么。至于我要不要对她好，要不要维护这段关系，无所谓，因为她也懒呀，低自尊呢。胖没有什么，我不觉得胖就是要被人羞辱或者怎么样，胖没有什么，可怕的是懒。那很多胖子的人生非常精彩啊。你们俩是一路人，你们愿意怎么着都行，但是请记住，作为一个人是需要自尊的，作为一段关系是需要尊重的。你们随意，老师们的话你们好好想一想，一起进入真情六十秒。我觉得我们两个人就这样吧，以后的日子我不知道怎么给你过下去。你总是一副，毕竟六年了嘛，我们也有感情了，以后我会处理婆媳关系，也会改掉自己的臭毛病，不会再骗你，撒谎的事情以后也不会再说。我希望你能和我继续走下去，我会处理好的，相信我。你让我怎么相信你？就给我一次机会吧，我会努力的，我希望你能考虑一下。谢谢两位，请回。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欢迎大家通过今日 APP 添加 APP 网络电视万事达手机客户端收看本期的节目内容。欢迎大家登录优酷视频、腾讯视频、爱奇艺、搜狐视频收看节目的完整内容。请大家登录抖音搜索爱拼保卫战的官方直播间并添加关注，我们会在每天晚上8点到10点开通直播，我们的情感导师会在线帮您答疑解惑。如果你们想连麦他们的话，可以私信我们。来吧，看看这对夫妻自己的选择是怎样的，请开门。来站中间吧。来，我们一起来见证属于这对夫妻的浪漫时刻，各位请见证。每一个故事都会有一个结局，每一段爱情都拥有自己的美丽，两颗真心相互吸引，哪怕受了太多委屈，只要你说。谢谢两位，请回。没关系，谢谢。我们的要继续坚持到底，没有祝福的爱情，我们也要走下去。躲在小小天地看窗外风景满天。行了，那是别人的生活，别人有选择自己生活的权利，我们已经做到了告知的意义，剩下的事情当然是人家了，人家想选择幸福的在一起或者苦难的去打磨，那是别人的生活，别人的想法，
我们无。